好，请看调色。首先，笔蘸太白作为打底色啊，笔蘸太白作为打底色，蘸一下我们的玫瑰红啊。这个蹭着蹭着呀就脏啊，这个就像什么？就像你这个毛巾呀，你天天拿来洗脸，你感觉好像很干净的样子，其实上面有好多细菌呢，听懂了吗？所以你时不时的也得擦一擦它，把你的毛巾也得洗一洗。你看我这个盘子，我时不时用纸巾会去擦的，所以我的盘子干净了，我的这个颜色就调得干净了，听懂了吗？对，你时不时的，你得把这个毛巾也得给它消毒杀杀菌呀，道理是一样的。你看我时不时也会去用毛笔去擦一擦盘子啊，蘸一下玫瑰红啊，蘸一点玫瑰红。你看，慢慢的把颜色揉进去，慢慢的把颜色揉到里边。你看，慢慢的让你的笔啊，充分的把这个玫瑰红吸收进去，充分的吸收一下。然后有些地方你看它脏脏的，就给它这样擦掉一点，擦掉一点，擦掉一点。然后呢，调什么？调我们的三清。天哪，今天还没开始画就有5万了，谢谢各位姐妹，管理员发个红包。蘸一下我们的三清，蘸一下三清，慢慢的调。你看，慢慢的调，慢慢的调。你看，慢慢的调进去，成这种淡淡的梦幻的一个浅蓝色。OK， 然后调什么呀？调我们的太清蓝啊，淡蓝色，蓝色也不要多啊，不要多。你看，慢慢的把颜色给它揉搓进去，慢慢的揉，一定要有耐心。你把它的颜色揉进去，画好了就没有问题。然后是笔尖，笔尖蘸少量的花青，笔尖蘸少量的花青。OK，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画的这个花头的一个基本的位置。你看，就在这个地方啊，离这个上面它是偏下面的位置，在这个地方这么大啊，比较大。对吧？下面我们的花头稍微的画大一点。然后来确定一个花头的朝向。刚才我说了，花头往哪边写啊？花头是往哪边写的？往这个上方写。那么请看，确定好一个花心，这个花心在这里，对不对？那么大概花心要画多大呢？我们也用手比一下啊，哎，花心处大概就这么大啊，花心处大概这么大，用手给它比一下。那么我们尽可能的要离花心远一点喽。你看，是不是位置就找到了？画出个主瓣，你看，哎，笔尖这样点住，然后哎斜过来，对吧？你看，轻轻的给它斜过来一点啊，轻轻的，你看给它斜过来，是不是一个主花瓣是不是出来了？看到一个主花瓣没有？你看，给它轻轻的斜过来嘛，把主花瓣夹出来，是不是夹出一个主花瓣？然后你看我们这个花心这一圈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就在这个地方。你看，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可以再叠加一个花瓣，给它这样叠上去啊，包裹起来，对吧？三清，蘸一点我们的太清蓝，顺着这个花瓣往上侧去包裹啊，顺着这个花瓣，你看往上去包裹。那么你看，我呀可以在这个地方，哎，叠起来，找什么位置啊？找缺口。你看，笔尖点住，好，点住，往上按一下。你看，1、2，过来，边点边按。你看尖尖这个地方补一点，对吧？尖尖的给它，你看把花瓣补上去，这个缺口处也是，对吧？轻轻的，你看把这个小花瓣
给它一层层的往里边补啊，你看是不是往里边补住了？但是它的每一个朝向都是什么？往里折啊，往里边折起来，是不是？好，继续的蘸一点我们的蘸少量的玫瑰红、三青，蘸出我们的太青蓝，调成这种梦幻蓝的一个颜色，这是一个梦幻蓝啊，梦幻的和一个比较梦幻的颜色。然后你看，我们持续性的呀，把花瓣给它衔接，你看啊，那么这个花瓣就往里边写了啊，往里边写，你看，笔尖轻轻的点住，跳过来，对吧？轻轻的把花瓣给它跳过来，是不是？你看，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带有层次的花瓣，是不是就出来了？看见了吗？一个带层次的花瓣，它就出来了。这是第一步啊，第一步完成。可以截图啊，按步骤截图，姐妹们做好截图啊，做好截图，你临摹起来就没有问题。然后再蘸点我们的三青啊，蘸点三青，因为今天我们需要画的这个花瓣啊，花蕊啊是呈四周向外扩散的一个花头。好，蘸一下我们的花青。好，这个时候你看。距离花心，你看，在这儿。好，那稍远一点的位置就到这个地方，是不是在这儿？可以再加一个反瓣啊，你看，咱们这个反瓣，你看啊，笔尖朝这儿，点住，你看，小一点，推过来，对吧？反瓣点住，你看，给它推过来，是不是？点住朝一边推，继续加。蘸一点我们的三青、太青蓝和花青，这样能听懂吗？因为我这个地方画了个小圆儿，这个圆我代表的是一个小花心儿啊，小花心儿。那你看，我要在这个地方，你看再点住，你看，轻轻的再笔转一下，你看压过来，对，压过来。你看有些地方角落里边，你像我这样去点一下它，用这个笔尖的干笔啊，轻轻的给它点一点啊，把它的这个轮廓给它点出来。你看，是不是小轮廓给它点一点，很好。然后你看反过来再点一下，你看再点，慢慢的啊，你看边点边按，理解了吧？聪明的小伙伴已经在按步骤截图了，已经。因为你一步一步的截，其实它是会比较的清晰一点，到时候你画起来就会很容易，对不对？你看一块一块给它折起来。再放点我们的花青，因为包菜牡丹的这个花心位置，你看它要处理的非常清楚，知道吧？你看，对吧？包菜牡丹的这个花心啊，它处理的就会比较细致一点，会比较细致。继续的再蘸一点我们的玫瑰红啊，蘸点玫瑰红。我们管理员一会儿把这个笔记做好啊，做好，然后给我们啊就行。蘸一下玫瑰红，蘸一下三青。蘸一下三青，你尝试起来就会了，多点尝试啊，多点尝试。放点太青蓝，放点花青。然后你看左右两侧咱们分开着去画嘛，反正是不是？好，我们继续的啊。你看我朝这个地方笔尖，你看啊，点住，你看转一圈。是不是？你看你这个花瓣是不是就被你给包裹起来了？是不是花瓣就被包裹住了？是不是？这样能看明白吗？花瓣呈包裹状的，这里呢基本上就完成了我们一个花瓣的一个什么呀？包围啊，一个包围状态就完成了。笔尖蘸少量的花青，你看把这个地方给它叠起来啊，衔接起来，叠起来。那么这样一个包裹着的一个花菜，不是花菜，是包菜啊，不是花菜，这个包菜就完成了啊，就是花心处完成了啊，这个是对这个包菜啊。好，再蘸点胭脂啊，蘸点胭脂啊。然后你看，我们接下来做什么？把这个花心儿给它团起来，里边这个地方不理它了啊，不理它了啊。你看，
你像我这样笔尖蘸一点这个花青啊，笔尖蘸点花青啊，把这个位置你看笔尖点一下，深色的看见没有？蘸点花青，轻轻的去点它啊，你看多蘸点花青啊，对，轻轻的去点它啊，你看，这样会不会？这样应该没有问题吧？轻轻的去点它，把这个里边这一串点出来，因为一会儿我们里边要涂黑的。简单吧？你看，把它全部啊都点起来啊，没事。这样没有问题吧，姐妹们？对，你把它盖起来，你用这个笔尖去盖，因为我们一会儿里边要涂黑，全部涂黑的。对吧？你看这样一个啊，是的，一会儿我们管理员还会有的啊，下雨了他要蘸一下我们的花青，继续的，你看，把这个小洞洞给它，你看，哎，遮挡，持续性的遮挡啊，你看 ，OK，是不是就出现了？把这个描一遍，花青处就出来了，是不是 ？OK 啊 ，OK。花青就完成了啊。然后你看，如果有的家人你想偷个懒，更简单，笔蘸一下我们的花青，多蘸点花青啊。你想偷懒的人啊，那有10000种方法。看这里，蘸点花青，你看，看到了，把它涂起来就行啊。涂出一个什么颜色比较深的啊。涂出一个颜色比较深的这个花心部位，看到了吗？颜色比较深的一个花心部位就被我们填好了啊，是不是比较深？记住了吗？偷个懒的方法啊，你不想偷懒也没事，你想偷懒这样就很容易啊，想偷个懒就会特别容易，这个地方很好画，是不是？记住了吗？想偷懒的方法就比较多了啊。对，想偷懒就涂一下，然后把那个地方描一下，反正也看不见啊，你以后又看不见，花心一加看不见了，看不见。这个时候我们来画什么地方？画左右两边的花瓣，毛笔清洗一下。笔蘸点白颜色啊，笔蘸一下白颜色。对，想偷懒的那种花心不想抠了，你就这么一涂就行。好，蘸一点我们的玫瑰红，少量的玫瑰红啊，少量的玫瑰红，补一下色。然后蘸什么？蘸的是花青、三青，少量的三青，放点太青蓝。然后笔尖蘸的是花青，我看情况呗，画得完。我最近速度有那么快吗？然后你看啊，接下来画我们下面的这个啊花瓣包围的一个状态，好吧？你看第一步，你看这种小缺口怎么办啊？小缺口，你看这里，笔尖点住，轻轻的给它这样过来一下，一个小圈口，啊，一个小小的缺口，对不对？好，我们可以再过来，你看。这个时候中间留点白色，你看点住，看见了吗？中间留点白颜色，记住了没有？留一个小白点啊，小白点，简单吧？中间留个小白点，你看，然后你看啊，咱们朝这一边笔尖，你看再点住，留一个小白点，好过来，对吧？给它过来啊，往这里边加，啊，往里边加。慢慢的啊，对，是的，你看朝这个缺口处，你看，哎，给它合起来，是吧？一层层的给它加起来啊，加起来。如果你觉得这些地方的颜色不够深呀，用点花青，你看，加一下不就好了吗？对不对？花青加一下，那你看我们这个时候来找啥？来包我们的缺口，来包缺口啊。你看这儿有一个缺口，那么你看笔尖顺着它
点住，轻轻的，你看刚才教过的，按一下，往上推，你看，看到了吗？是不是留出一个小尖尖，对吧？是不是留出一个小尖尖？谢谢大家支持啊！它是留出很多很多很多的小尖尖，对不对？请看这个地方也有小侧板，看好了，比占一下我们的胭脂啊。接下来我们来找什么？找侧板。你看，这是不是有个侧板？这有个侧板，这都有侧板。请看，笔尖点住侧板，哎，边点边往下压，边点边往下压一个侧板。再蘸一下我们这个花青啊，蘸一下花青。我经常教大家，我说你们颜色该深的地方深啊，该深的地方一定要深。你看，哎，反过来再来一下，推，一半一半，你看给它推起来，叠加起来，看见了吗？你看不够的话，你看我这样补一点也行，对吧？补一点也可以补。然后里边有个小空缺，笔蘸的浓一点的什么？笔蘸什么？你看我放这里啊，这样能看见吗？笔蘸的是浓花青，浓花青，你看，1、2、3，是不是就被遮挡住了？把它补3下啊，补3下，对吧？补3下，你看这样一个花瓣就叠加下来了啊，叠加下来，记住了啊！你看，再朝这个地方，你看笔尖往里边按一下，一半一半的，你看小花瓣就是呈旋转状态出来的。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些地方都有缺口，看见了吗？能不能找到缺口？我们来告诉去，那这有个缺口，1个、2个、3个、4个，是不是都有缺口？看见了没有？好，我们顺着缺口加三青、太青蓝、花青。我给你们指出的缺口，这样能看见吗？好，你看，笔尖点到缺口处，你看点住，你看，哎，推一下，慢慢的。往上，哎，再提起来，按下去，慢慢的，一半一半的啊，向着缺口里边给它旋转起来，三青。所以说，我说一开始你们要截图，嘛，因为你们不截图的话，位置找不准了，定位找不准了，记住没有？所以我刚才我一直说要截图，是这个意思，听明白了吗？你看这边，点一下。慢慢的，你看小一点，笔可以滚过来，你看，对吧？笔可以轻轻的揉过来，所以从一开始你们就要跟着截图的，因为你看有些位置它是从一开始就找准的呀，从一开始这个花图的位置就找准了，就是找准的。你看，我把毛笔洗掉一点，毛笔稍微清洗掉啊，我洗掉。接下来我蘸什么颜色？我蘸的是少量的玫瑰红，你看，笔蘸少量的玫瑰红。玫瑰红三青少放一点，少量的啊，太青蓝。所以大家啊一定要，我刚才说跟步骤，你跟着步骤来结。好，纸巾吸掉点，它有水分了。少量什么呀？花青。那你看这个颜色花瓣颜色肯定会比较淡一点。你看啊，笔尖点住。是不是颜色比较淡了？看见了没有？这个地方的那花瓣颜色就比较薄，比较淡。好，再蘸一点我们的太青蓝和少量的花青，持续性的。你看，在这个地方我刚才教过什么是什么花瓣？叠加花瓣，你看，堆上去，它是不是这一块的颜色就很淡呀？你看，轻轻的点住，好，笔按过来。对吧？这一块的花瓣的颜色统一是比较淡的。那如果说你已经看不见这个花瓣了，好，笔蘸点玫瑰红呀，你看，扫一下它就清晰了啊。你可以像我这样多加点玫瑰红，你看，是不是扫一下这个粉色的花瓣就有了？对吧？没有卡啊，一个浅粉色的花瓣。好，我们继续的啊，你看，笔啊，再蘸点什么？玫瑰红，
少量的三青，一点点的花青，一点点的什么太青蓝啊，少量太青，一点点哦，不要多，都是一点点，颜色都是少量的啊，以少量的颜色为主啊。你看，咱把所有的缺口，你看，哎，笔尖点住，推。一半一半的小花瓣，你看这些颜色都是非常非常的淡的，看见了没有？颜色都是很淡啊，它都不重，是不是淡色系为主啊？你看，所以我说今天晚上这个叫梦幻蓝啊，梦幻蓝色。好，你看这些地方可以补一下，对吧？添一下，让这个花瓣的层次跟它更清楚一点。是不是花瓣层次就更清晰啦？一半一半给它叠加过啊！喜欢主播的话点点赞，谢谢。对吧？一半一半的啊，这种淡色系的花瓣就呈现出来了，谢谢。然后你看我旁边这个地方再加一个，笔补点白色啊，以白色为主，多放一点啥？玫瑰红啊，少量的玫瑰红，三青色，太青蓝。榜一大哥在忙啊，他在忙，蘸一下花青，他在忙这两天，对他有点事儿，刚才说过。你看这个地方的花瓣啊，你看我们的花瓣缺口基本都找到了啊，基本找到了。那你看，像这个地方，你看笔尖再补一点，对吧？笔尖再补一点，你看浅色的。都是浅色系的花瓣，你看，笔尖朝里边一下，小小的一下，再来一下，再蘸点我们的花青啊，再蘸点花青，你看，从这个缺口处点住，你看，哎，小小的，你看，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啊，用笔一定要灵活一点，就是你看我的笔其实你看是可以这样，那推拉，是不是可以推拉过来的？你看。然后咱们朝这一边，你看点住，你看笔轻轻的，笔轻轻的呈推拉状，看见了吧？这个小花瓣呈推拉状，那么它这一块的颜色就比较薄。那这样能听懂吗，姐妹们？沾一点点的重色，你看把花瓣给它分一下区。对吧？花瓣分下去，加虫没有啊？没有虫啊，我没有画虫啊，看到了吗？它就是一条一条的啊。你看小花瓣不就分出来吗？那这一块的颜色都比较淡啊，比较淡。我们呢再蘸一点白色，把这一边的花瓣啊整体给它画掉，蘸一下我们的玫瑰红。我说刚才有一个姐妹叫萤火虫啊，对，小虫来了，蘸一下三青，蘸一下太青蓝。蘸一下花青，笔尖的花青还是要的，很有必要啊。对，笔尖的花青还是很有必要的。然后你看，我朝上面加瓣，笔尖点住，推左右两边，你看，对，今天晚上的这个花头叫做梦幻蓝。OK 啊，对吧？那你颜色画重了，你看这一边白色的花瓣就都出来了啊，白色花瓣。那你看这个地方是什么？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这种缺口，我们开始什么？哎，加重色啊，加重色，因为人家说什么，就是你要重的重下去，浅的浅下来，它就很好看。要有对比啊，蘸一下我们的玫瑰红，重的要重下去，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小虫虫。重的要重下去，浅的呢要浅起来，那是不是就有对比？那个颜色浅的是不是就很浅，重的是不是就很重呢？理解了吗？好，蘸一点我们的啊，太青蓝。你看我现在放多了，这样的它的一个颜色浓暗对比就能出来了。放一点花青，听懂了啊？啊，这样能听懂了啊？你看，那么我在这个地方，哈，
然后你看我在这个地方呀，对，是白色的。你看我在这个地方，笔尖轻轻的，你看，哎，按一下，大一点，点住往上按。你看这边的花瓣颜色重不重？这时候对，色加重了。你看它这样子，它两边的颜色就是有深有浅的表达，是不是深浅表达？你看这里还有个缺口，反正咱们呀就在缺口处不断的把花瓣加大。你看，再放点啥？太青蓝，加重颜色啊！你看，当你的深浅度一旦出来之后，这个花头它就有什么浓重？就所以我说，我今天讲作业的时候我还讲了啊，层次是一回事，立体是另外一回事。当然，你的层次也可以是平面的，它不一定是立体，听懂了吗？立体更多的时候通过什么颜色来表达？对，更多是通过颜色表达。你看这个缺口处怎么画？在这儿点住，点住啊，点住。然后你看笔尖呀，向这按一下，小小的，小小的，你看加过来。好，再来你看按一下，然后你看笔推小一点，推大一点，看见了吗？边推啊边走，然后你看朝这一边。往上加一下一个小瓣，是不是？你看你这样的花头的颜色深深浅浅的，它就有个度了，是不是？颜色深浅你就有个度了，对不对？你不会说它就是啊清一色的就一个颜色，那样就啊缺乏点什么美感，立体感也就不显了呀。是不是？你看这样，对，左右的高光让它有点它有点什么，有点变化，对吧？你看这样一个花头的左右两侧，它就呈现出不一样的了啊，不一样的。好，你看这一边的花头，你看给它这样，哎，包裹上去啊，让它包裹一下，因为那块它有点少啊，对吧？那块花的它有点少。它不整齐嘛，就有点少。然后你看朝这一边笔尖，你看往下凹一点进来，往下给它凹一点进来。用这个深色的啥？你看花青给它推开。用深色花青给它，你看给它推开啊，推开一层一层的，谢谢啊，推开一层一层的啊。好，然后你看我们，对，是的，然后下面这个地方看好了啊，都是这种大花瓣。那么在画大花瓣之前啊，你肯定是一开始慢慢的给它收起来，不是说你直接给它一收，不是直接的，对不对？我们是一点一点一点的收。好，蘸一下花青。我们是一点一点的收，你不能说一下子啊就给它收完了，那收完了不行啊。特别喜欢这个颜色，喜欢就好啊。你看，咱笔尖点到这儿，你看点住，左边推一下，好，按住，右边推，按，好，连在一起，啊，右边推按，啊，右边推按，对，今天晚上讲的就是梦幻蓝这个颜色，你看推过来。啊，推按，把这个花瓣给它折叠出来，谢谢。啊，梦幻蓝的一个包菜型的花头，然后你看左边右边啊，给它加大一点，马上就画好喽。好，再蘸一点我们的玫瑰红。注意，我经常给大家讲的啊，我们越往外面画的花瓣要怎么样？越往外画越要怎么样？还记得吗？越往外面画怎么样？有没有人记得？越往里怎么样？越往外怎么样？蘸一下我们的蓝色，谢谢。大浅，我记得有个词叫做完整啊，完整。有个词叫做完整，越往外面的花瓣它就越来越完整，对吧？对，是。来，你看啊，笔尖点住啊，点住，你看
哎，慢慢的你看推大一点，你看推，一笔一笔推，你看。对，我记得我讲作业的时候我还在说呢，完整。我昨天也还在说啊，前天还在说是要完整，对，大完整是的。你看一半一半的给它叠加进来，对吧？一半一半，你看给它叠加，晚上好，晚上好，啊，一半一半层次，你看，对吧？给它去叠加起来，对，越大越完整。你看这边点住推。小一点啊，一半一半，再蘸点我们的花青，你看，给它调整一下，对吧？那你看这一款，谢谢我们家富贵的大啤酒啊，你看它的花瓣就比较大啊，看到后半部分，没事儿，你早点来就不会只有后半部分了啊。你看这种花瓣就比较大，然后这一边再添一下，你一定要把它的花瓣慢慢的越画越完整啊。三清，把握好度，就是慢慢的加重就可以，你不要突然加重，突然加重会很奇怪，你要慢慢的加重，你突然给它加了个重，它会特别奇怪，就莫名其妙的，就颜色那一块就脏脏的，它就不好看，记住了没有？好，蘸一点我们的花青，就不要突然，不要突然，可以，然后你看。花瓣往上翘啊，我们尽可能直播间都在啊，你看往上翘，那么翘起来花瓣怎么画呀？笔尖你看点住，你看哎，轻轻的推动它，哎往上，小心翼翼的，你看哎，一下一下往上斜啊，往上斜，对吧？慢慢的往上斜，看见了没有？一层层你看往上翘。谢谢，然后你看旁边这个缺口处，你看，哎，对吧？往上给它点一点，你看，这样它的一个花瓣画出来大小不一，参差不齐就对了，对吧？大小不一，对，调整角度了，让它斜上去，非常聪明，真棒！这是哪个姐姐这么优秀？好，笔尖点住，你看，哎，往上，好，加一个小侧板，调整角度。你看这一边，笔尖给它修饰一下里边啊。你看，再往这点住，好，往这加一个小缺口，完成，对吧？这个花瓣就是朝那边啊斜过来的啊，斜过来的，对吧？是不是往这边斜过来的？那你看它的一个第一颜色的深深浅浅啊，颜色深深浅浅，花瓣的大大小小它都有啊。再蘸一点这个啊蘸一下我们的三清。你为什么这么喜欢我？对吧？蘸一下，我们叫同性相吸的，就是我们直播间啊这么多一起在这看直播的家人，肯定都是大家都特别好，我觉得每个家人都特别好。蘸一下我们的花青，所以我也愿意把这个课给你们讲的尽可能的细致一点。对，用弧线代表，好嘞。然后你看这一边啊，你看。笔尖顺着它点住，往上按，好，轻轻的推，往下一点，慢慢的按提按，慢慢的进行一个提按啊，提按，慢慢来，不着急，慢慢的我们循序渐进的啊，循序渐进。然后你看，咱俩朝这个缺口处点住，好，按一下，按一下，好嘞，停，往上翘。这个花瓣的往上翘的一个势特别明显啊，对不对？你看，哎，中间给它遮挡一下，记住了吗？对，稍微遮挡，它是什么一个角度？这个是这样的，这样，哎，点住一个小点点，啊，点住个小点点，淡色走笔比较流畅，是的，淡色会比较好走，它比较薄啊，深色它难免有点稠啊，稠的话它不太好走笔啊，是不是？你看。这样一个花瓣要出来了，好，朝这一边你可以再加一点，你看，点住笔转上去，对吧？点住，你看笔往上走，往上走，你看，大红队不好走笔，干的就确实是不太好走，
然后你看啊，那这一些花头它的一个翻转的整体是，你看上面小，下面大。继续的蘸一点我们这个我们的这个蓝色，那基本上这个花头就完成了。蘸一下我们的三青、太青蓝让它打开充分的打开就很好看。越往外的花瓣它越得大越往外头的花瓣它越要大，越大它就越好看记住了吗？你看它这个地方，你看加点小瓣，你看点住往上按，点住往上按重色是不太好走来。对吧？一半一半的向下去叠加，包括这个地方，对吧？一半一半的去叠加，最后你看，在这个地方加一个大瓣就完成了喜欢这一款仙气儿飘飘的吗？蘸一下我们的太青蓝，蘸一下花青，因为好画是吗？对，因为比较好画其实。然后你看下面这个地方也是最重要的加到这个，因为我是说往上翘起嘛，所以你看笔尖点在这儿，点住，你看边点边按，好，推过来，边点边按给它推过来，谢谢。就是你看我画的很慢画的很慢，我慢慢的推，慢慢的推，不着急。你看点住，你看往下按，我慢慢的画，不着急我怕大家一会儿你们在画的时候也不要急，慢工出细活所以我课程里边，修修补补，它的确就是说要看情况的。你看折，它要看情况，比如你感觉你经常都补不好的，那你就不要去补它折进来一个大瓣，特仙气儿是吧？这叫梦幻蓝姐妹。好，放一点我们的花青。对吧？一款越补也很仙气儿，是吧？对，这是一款梦幻蓝的颜色。来让它看得更完整一点对，你一步步跟着走，要求就是最好是你可以跟着走。就很多人他什么缺乏点耐心，就会变成这样，画到后面我好烦躁呀，不管啦，我随便画啦，结果画坏了。所以不可以这样子的知道吧？你们尽量就跟着走，我是最开心的。我当然是希望每一个家人都能够学得会了不是说学不会我希望每一个姐妹们都是能够学会的此浪好大是吗？对，吟诗一首，浪好大。好，点住，好，往下加。好，有些地方的花瓣需要给它稍微修饰一下，稍微修饰它会更完整更完整，是这意思吗？点住，你看，对吧？修一些特别小的偏紫一点更梦幻。对，就要大一点，就是要大的。这个尺寸我那用手圈着刚刚好，用手圈着这个位置就是对的对，让它完整一点，是的。有些地方需要把它画的完整一点。好，继续的你看有些边边可以稍微加一下，比如说什么蓝色，稍微深色的偏黑的花瓣，在一些角落里可以来那么一下，对吧？在一些角落里边可以你看朝这边，加到这个地方颜色可以你看深一点的一个小瓣，加一个小小的小瓣你看点住，加一块深色的瓣在那个上面比较突兀的给它来那么一下。
完成啊，完成，对吧？这个花头就完成了。OK， 然后我们接下来在画的时候，你看它是一个朝四周啊，朝四面打开的花头啊，朝四面打开的。那么你看花蕊在这儿，往这边斜着一个斜视啊，斜视可以截个图，截个图啊。所以我跟大家说，它应该是这样子的。好，请看我们的一个花心儿啊，花心是怎么画的？你看，笔蘸一下白色颜料，是的，笔蘸一下白颜料。加一下我们的小一点的笔啊，太白和我们的三绿。有时候这个纸张其实纸张的这个选择更重要，就对于我们来说，纸张有时候会更重要。来看这个地方，谢谢。你看笔尖点住，点到这个地方啊，先给它点一下啊，先给它点一下，然后你看。给它往上，轻轻的，画一个小月牙啊，画一个小月牙。你看，点住，往下弯，弯出一个小月牙，弯出个小月牙啊。你看这个地方点住，再往下弯，再弯出一个小月牙。这个月牙都是什么？往下弯，看见了没有啊？轻轻的啊。你看，轻轻的往上走，然后你看，是不是画出个小五角星？它是呈什么感觉？就是往上扑的感觉，往上扑啊！你看，继续轻轻点住。今天晚上是黄鹂鸟和我们的牡丹啊，黄鹂鸟和牡丹。纸吗？纸的话是3号的嘉轩啊，3号的嘉轩，其实蛮好用的，挺好用。大家可以用过的家人就知道啊，谁用谁知道。对，加一下，特好用，那必须的。我一直用这一款都是啊，你看笔尖往下，我觉得方便呢，就给大家推荐啊。你看，小小的把这个雌蕊给它画起来啊，画起来。你看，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那萤火虫它也是画的确实是好啊，萤火虫，今天是3尺的，3尺的。对，今天是3尺的。基本上我们现在啊，前期也是在沉淀。阿宝，听说你挨打了。OK， 请看啊，我把这个花蕊给它点上啊，花蕊点上。对。OK 啊，这个雌蕊给它画出来。对，雌蕊画出来。画完之后呢，你用点胭脂啊，咱们用点胭脂，用胭脂把这个蕊这个里边芯儿给它抠出来啊，抠出来。对，这个芯儿给它抠一抠。喜欢的话点点赞啊。对。你看这个花蕊怎么画？笔尖点住，轻轻的点住，好，往下按，边点边按，边点边按啊。对，边点边按，然后你看，轻轻的点住，往下按，点住往旁边，点住往下面，点住往下，画出一个小小的小雌蕊。你要把这个雌蕊啊往上扑的感觉给它表达出来啊，它是往上面蹭蹭蹭往上扑的感觉给它表达出来，是不是啊？往上扑的一个质感啊，一定要学会表达。就是这个五角星它也是很讲究的，不是说你随便画五角星就好了，别像个海星，但不是说随便画个小五角星就完事儿了啊，它一定是有一个凸显的一个质感啊，好吧？是的。所以我经常跟大家说了，我说立体感是一回事，平面就是说立体层次是一回事，立体感是一回事。我经常都在讲啊，这是什么？黄色加白色，也要加点水分，
少量水分，笔得能走开呀。你笔走不开，你还怎么画呀？对不对？笔要能走开。好，刮干一点，笔尖稍微尖尖的啊，你看颜色比较浓，颜色比较浓啊，比较浓。而且这个时候咱们这个花芯里还有颜色，就这种淡淡的颜色。那么你看这个怎么画啊？画册上架时间，画册吗？画册我们在准备中，快了，过2天就有样品出来，大家可以看一下啊。你看笔尖点住，你看轻轻的哎往下带动啊。对，我们过2天就有画册的样品，可以来欣赏一下。一起花蕊吗？我建议你们怎么画花蕊啊？你就坐在那里啊，坐在那里，然后你就一边聊天一边画花蕊。你看我教你怎么画，就没有耐心怎么办？你不要着急，或者说你不要把花蕊留到后面。你像我这样画完花就马上画蕊，你看怎么画的啊？这是一个小点，你看。点住，你看，哎，慢慢的又来一个小点。对，可以啊，没事，你发就行啊，我会看的，我会讲作业啊。是的，对，我们已经在安排中。谢谢。然后你看这个蕊啊，你看朝这个地方，看到了吗？小小的，你就作业跟别人聊着天画着画，你看，好一个小小的一点，你看。好，往一边斜，看到了吗？是不是？你看这个蕊基本上已经是往上走了。二宝，你这咋回事？好，你看这个蕊啊，这个蕊呢是怎么画的啊？它是环抱在里边，对，这个蕊是抱在这个呢，它抱住什么？你看到没有？用笔方向比较单一。用笔的方向是比较单一的，这样能看明白吗？就你看它的用笔方向啊，是比较单一的。那你看，注意好用笔，你看你听着小歌儿，点着蕊，一层一层的，有啥没耐心的？越小越好看。对吧？越小越好看，越小越好看。这个蕊，你看，大家，比如说你们在家里啊，你个聊个天啊，跟你的小姐妹们喝个茶，对吧？画个蕊，那多幸福啊！是不是啊？你看。注意这个蕊啊，要有大有小，啊，这个蕊啊你得注意了啊，大小不一的啊，你不要点的一样啊。你看，对吧？你慢慢的点就行，你的水分就是干笔去点，水分不要多，姐妹，水分不要多，就颜色干一点。你看我的笔，看仔细一点，基本就没有啥水，比较干。你看，比较干的笔啊，对，包彩来我的好看是吧？好，这个蕊你看给它这样挖进去，对吧？往里边盖。你看这个蕊怎么点？点住笔往下滑，看见了吗？点住往下滑，点住，就点一下往下按，点一下往下按，理解了没有？那往下按，没啥好教，你看，点住往下按一下，它的这个就会比较圆，你看。完成啊，完成。点住往下按，不会，他怕我，想多了，他不会怕我的。我要是敢拍他，他就晚上敢在我身上跳舞。
OK， 对我敢排了，他就敢上来听。请看第一步，比占我们的藤黄、三绿，对，藤黄、三绿、三青、少量的花青，然后比占点啥？占点胭脂，看到了吗？这是我们的一个叶梗的一个配色，少量的胭脂。那么我们在画之前啊，你注意拿一个这样的纸巾去吸收一下这个水分，因为很多人这个叶梗它控制不好，它容易什么？容易化开，是不是容易化开？那么请看，我们这个叶子分为什么？二分法。啥叫二分法？两部分去画。首先第一部分，这是什么？这是花托，花托对着啥？你看，哎，过来，对着花梗啊。这个我会放进去的啊，不要着急啊，它会往上拖啊，往上拖。那么请看好了，我花托反正就是我记住这个方向是往上走的，对不对？那么我不管它，二分法，我先分出什么？你看，一个小小的叶梗啊，你看朝这个地方去分。这个小叶梗，你看笔尖轻轻的，哎，点住，分出一个小叶梗啊，分出个小叶梗。有点成嫩嫩的这个什么胭脂色啊，胭脂色。你看这个地方，笔尖往下点，再按，好，往外面再出来一支，是不是就长进去了？记住没有？注意好，咱这个用笔推进去，再按，再往外扫，往外扫。好，这个地方你看，不要完全对称，点住折，好，往下。记住了啊，点住，好，这一看加一点小小的。小小的啊，小叶梗给它加出来，注意好叶梗的穿插非常重要。你看咱朝这个地方，你看啊，笔尖点住往上慢慢的过来，好，跳起来上来，对吧？两只啊，两只，是的，用的是写，这叫写意吗？对不对？我们靠写出来了。你看线条也拉的稍微劲爆一点啊，你看这边笔尖，你看点住折推过来，一下跳跃。那你看你这边的这个枝杈小叶子，你看穿插的内容就很丰富，你看一段一段给它穿过来，它会很丰富。对，它是不是就很丰富？你看这一块穿过的地方，它会比较的丰富啊，比较好看。对吧？它叶子也是往下垂的嘛，叶子往下垂。好，那么基本上这样子就差不多了。我们来完成一下它的叶子。注意叶子的二分法，可以截图了吗，姐妹们？截张图打个1啊，截张图打一个1，截张图打个1啊。然后我们进行一个叶子的二分法训练。叶子加深，首先啊，笔占三绿啊，是的，截张图打个1啊，打个1。截图打1啊，然后大家帮主播活跃一下公屏，或者每个人点点赞，或者每个人发一波666，或者是喜欢主播都可以啊，都可以，很好。然后继续的啊，笔占一下我们的三绿，谢谢，笔多放点三绿，然后呢放点三青，三绿多放点三青，放点花青。你看我今天的花青加的可不少。边放花青我边加什么呀？边加清水。边放花青我边加清水，谢谢大家的喜欢。然后你看，蘸一点我们这个黑色的啊墨，放一点墨汁，谢谢大家的支持。放一点墨汁，要黑一点，看见了吗？稍微黑一点啊，黑一点墨汁，谢谢。好。颜色比较黑啊，就更能凸显这个什么？更能凸显这个花瓣的什么呀？芯儿，是不是？好，注意好了，叶子的二分法训练。二分法，首先第一步怎么走？我们在叶子这些缺口处，你看这些缺口处啊，你看笔尖离中间空一点，你看1、2、3，轻轻的点住笔，边躺边按边划啊，边按。你看这个叶子还得画大一点，不要太小了，不要太小。
就不要太小，太小不好看啊。管理员滚动一下颜色好吗？谢谢。好，再放一下我们的黑色，这个时候用黑色啊，就是墨汁啊，墨汁去画。你看一片叶子，你看朝这个地方，你看点住，轻轻的，快速，你看边淌边扫，擦，你看啊，留一个白啊，留个白，是不是？擦一下就下来了啊。你看这个地方，笔尖你看再复一笔，再复一笔，对不对？轻轻的啊，复一笔，爽快一点，对不对？你看这边，笔尖点住往上擦，啊，擦啊，快就是你看这个动作，1、2，擦啊，往上，你可以加个配音给自己啊，对吧？自己带个配音，擦一下往上扫啊，动作稍快一点。好，你看里面有些颜色比较浅的，给它补一下。对吧？一补，滑板出来，你自己给自己带个配音啊，因为很多时候你们在训练的时候啦，很多家人不知道用笔，他用笔用不来，那怎么办？你像我这样，你看，就是我跟家人们说啊，什么地方快，什么地方慢，其实大家没有什么意识的，但是我跟你说，这样你看，模仿动作，你看1、2、3，模仿一个小动作，你们是会模仿的，大家说对不对？模仿动作大家都会模仿，听懂了啊？就擦一下带动，再来，你看，再调一下我们的花青。其实更多的时候，我们需要模仿的一个动作，蘸一下我们的，就可能当时你出不来，但是慢慢的啊，你那个动作就出来了，手感就有。对，一个小动作，就像我教小朋友写字一样，我会说在心里边默念横折停那样子啊，就比较好练一点。好，你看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啊。你看，我们来带动它的用笔。你看，轻轻的朝这边，笔尖点住，边点好躺下，轻轻的动作要快，然后横过来，笔尖向上一弹。你看动作一弹啊，动作向上一弹。那你看这个黑叶子一下就把这个花的一个深色给它拖出来了。你看这个地方，笔尖向外，轻轻的往上提啊，你看提啊，动作要快。就是我说这个提很重要，就把它尖尖给它提上来了嘛。然后你看这一边，笔尖再往下，再提啊，往上一提，谢谢。你看啊，再往下，你看擦，你看啊，大家就是，我想大家应该就是写硬笔字，大家都知道，撇捺怎么出来的？撇捺是怎么出？撇不就是慢慢的加快吗？你看这个写字也是一样，你看轻轻的写一个撇，擦，写一个撇啊，你看，好，然后中间这个深色的地方，你看给它点一点，对吧？你就是写一个撇，就那么简单啊，擦啊，写一个撇。好，我们继续的啊，继续。好，颜色呢略微，你看可以稍微调淡一点啊，放点3绿，放点3绿，放点3青啊，放点花青，加轻微的胭脂啊。好，你看这个时候我们来什么？画一个朝内的啊，朝内的一个走法。你看，轻轻的花先在这顺着这个地方顺，然后点住。向外慢慢的停笔，慢慢的提起来，擦，就是你看这个，马上回笔啊，快速回笔，快速回笔，就是我们毛笔字啊，写毛笔字，你得回下笔啊，蘸一下我们的3绿啊，回笔大家都知道吧？你写毛笔字，写书法你可不得回笔吗？对，这时候加了胭脂，换一点颜色就行啊，对不对？这时候换点颜色也可以啊。你看，我慢一点讲，因为叶子是关键。你看，慢慢的，好提小一点波动，对吧？这是带折的这种小叶子。你看，好回笔，向下1、2、3，对吧？你看小叶子的各种造型就被你摆出来了，这造型更重要，对吧？造型其实更重要。好，再放一点。所以大家有时候画东西不是说你贪多有什么用啊？多没有用啊，对不对？你看往旁边，你看
斜1、2、3，擦，好，往下回过来，往上再往下，对吧？复笔啊，复笔。然后你看笔尖点住1、2、3，小叶子。谢谢啊，你看这个叶子呢，它就是各种各样状态的，这种小叶子会比较多。对，回风，聪明，咋这聪明的姐妹，真棒！是的，回风给它回一下。那你看这个叶子啊，呈各种角转方向的，我们就出来了。而且我们需要注意，你看我这里有个啥？有一个小小的穿过来一个叶子。那这个时候，你看我们调色是怎么调的啊？你看笔蘸3清，放少量的胭脂，胭脂不多啊，少少的，少量的胭脂，没事儿，碰一点富态。你看。顺着它，你看，点进来，点住，你看再看见了吗？拉出来，一片啊，一片，3清，就是你看你这样的叶子，它是什么？有一定的穿插关系。对吧？当你的叶子有了穿插关系之后，它就显得没有这么无聊啦，是不是？当叶子有了穿插关系，它就没有这么无聊了呀，就不是那种流水线生产作业，对不对？我想大家应该也不喜欢流水线生产作业，好累的，对不对？你看这个叶子，其实叶子不多的，叶子不多，少少的。你看我叶子，一会儿你数好嘞，你绝对去数它没多少片，3清。绝对没有多少片，多了就不好看啊。你们说有道理吧？多了肯定不好看，就拥挤了，有点拥挤。你看这一块的叶子啊，对吧？你如果是叶子弄多，不好看了。就是一组一组，你慢慢的画，慢慢的画，就对，多叶子多了就不行，不建议叶子多啊。你看，不太建议叶子画多，对吧？你看每一个小叶子，它应该有一个什么？你看。每个小叶应该有这种，你看啊，小小嫩嫩的质感，前后关系非常重要。继续的蘸点什么呀？藤黄、3绿，可以截图，这组叶子可以截图，喜欢的话截个图啊。对，截一个图很重要。截个图，一个叶子的穿插关系啊，截个图。谢谢。对，截个图。对，就截个图打个1，姐妹们啊。截个图打个1就行，对，全图啊，我还没画完呢。好的，谢谢。你看这一边的叶子，你看啊，点住往上稍微小小的一片。对，还没画完，姐妹别着急啊。就这些叶子，你要每一个位置能够找到对就可以了。好，放点3绿、3清、花青。而且为什么我这个叶子好像颜色会薄一点？因为它在后面，因为它在后面。
对吧？有些叶子啊用的是花青啊，花青，它有些在后面的叶子啊，不要去管它。好，再来一点我们的三绿，谢谢。三绿、三青、花青，后面颜色虚一点的话，我们就以这个什么颜色偏浅的质感去表达就行。好，放点花青。然后你看啊，这个地方，测一下，完成。你看，你看啊，那这一块的，你看叶子它就有什么衔接感啊？你想截图可以截一下，没事。好，请看，我在这个画面上面，你看，轻轻的，不要太平了，斜一点，1、2啊，往下走。那么请看好了啊，这个用笔怎么用啊？你看，笔啊，轻轻顺着这个旁边，你看，点住，好，侧回去，慢慢的，你看，慢慢的推，停，慢慢的啊，1，停下，2、3，对吧？把枝干给它接起来啊，接起来。然后呢，我们使用点什么呀？浓浓的墨汁啊，浓浓的墨汁。稍微浓一点的墨汁啊，你看，我们呀点到这些地方去，像这个地方，笔尖你看，1、2、3，衔接起来，衔接起来。然后你看啊，反向推1、2，虚一点的来一下，来一下小飞白啊，小飞白，谢谢，谢谢大家的支持啊。对，因为一会儿要点胎，点这一款的树枝呀是比较好画的啊。目前来说，这款树枝还是比较简单的啊，理解了吗？我尽量安排一些比较简单的树枝给大家，太难的话我们不考虑先啊。你看，笔尖点住，好，向上折，再往这儿，1、2、3、4，往里加啊，往里加，一段一段的往里加。对我们目前来说，我先教大家一些简单的啊。好，整体画完之后，有的家人说老师我能不能补一补 ？OK 啊，没有问题。你看，你朝这些地方点住折一下，对吧？很多人会问那我能不能补一补？简单的怎么补？你看笔蘸一下黑色颜料啊，来我教你们怎么样去补啊。稍微蘸点黑颜料，然后呢，你看稍微纸巾吸掉一点啊。很多人枝干画不好啊，老师很烦啊，对不对？你看这个笔尖，你看稍微给它虚一点，你看啊，你看抹进来，记住了吗？稍微给它虚一点啊，虚一点。你看这个地方，笔侧一点看，注意胎点。记住了吗？枝干该怎么补？学会了没有？啊，比较简单一些，你看补枝干的小技巧分享给大家，对吧？一些比较简单的补干的小技巧。对吧？点一点小胎点，那你看这个老干就比较粗壮啊，比较粗壮，它就出现了。好，我们接下来画一下我们的小鸟，勾个边吗？也不是勾边啊，就也不是勾边，看你的实际情况，画一只鸟。小鸟呢啊，我用的是比较简单的画法啊，那么大家看过来啊，我过程比较慢，大家认真看。一般情况下，我画鸟啊，用的都是什么？用的是一个小楷的毛笔，小楷笔去画这个鸟。大家看一下黄鹂鸟的画法，好吧？仔细看啊，看过来了。首先第一步，笔蘸一下我们的这个墨汁啊。你看，你放点墨。黄鹂鸟是非常好画的啊，一种鸟类。首先，一般情况下，我们画的都是鸟嘴儿啊，稍微给它稀释一下。你看，这个笔就是呈干笔，干笔去画啊，比较简单的画法。那么，请看好了，
请看啊，找到大概的位置先找到，然后你看，轻轻的，你看点出这个鸟的一个嘴巴，注意从轻，注意好用笔啊，你看轻入笔，轻入笔，因为鸟嘴很重要，鸟嘴巴是非常非常重要。你看这个地方一般会重一点，然后你看眼睛。控制好，尽量一笔画完它啊，尽量一笔给它画掉，给它控制好这个鸟的眼睛啊，一笔嘚嘚就绕过来了。然后你看，注意好咱这个，你看小小的非常简单，你看，来我教大家一个小技巧，你看，把这个嘴巴，你看，跟这个眼睛给它连起来啊，边画你看，边连住，你看往上往上往上，好，边画呀边给它两边连住，简单吗？这也不是丝毛啊，你看就像我这样，因为它有一个什么花纹啊，一个小花纹，轻轻的往上走，往上走啊，一个小花纹，看到了没有？然后你看出来之后，你看这些比较简单的，嘴巴下面都给它这样勾了一下。对吧？你看，对，大家相同理。然后你看上面这个地方，你看，哎，翘一点点起来，轻轻的，哎，给它的这个头部的这个轮廓给它加出来啊，同步的小轮廓。那么这个时候我一般都是用什么？用了之后，你看，对，这个眼睛是蛮像铜铃的啊，你这个比喻的还挺形象。你看，轻轻的给它毛往下加啊，加出一个头部。然后你看这一边，你看轻轻的也是一样。往下加，笔按一下，挑，笔按一下，挑，笔按一下，挑，看见了吗？这边的这个需要加重啊，边按边挑啊，翅膀往上，你看，点住，点住，往下，你看一层层的，你看，哎，点住，你看，边按边挑，就对黄鹂鸟持续性的，你看，哎。向下按，擦，往上勾啊，往上勾，非常自然的，你看点住，往上勾，点一下，持续性的往上去勾啊。好，完成，你看一个小翅膀就出来了啊，持续性的往上勾啊。你看旁边这个墨水，你看比较干，你看随便给它撕一点啊，颜色。好，你看轻轻的给它，哎，小毛毛。往上，往上，小毛，你看，哎，点住，点住，看到没有？轻轻的往下点，简单吧？你看，哎，点重一点，点住啊，往上，点住，往上，这一块都是什么？由轻到重的一个过渡啊。由轻到重，往上过渡，是不是这个鸟的雏形就出来了？好，轻轻的，你看在这边给它，哎，打一个什么呀？小小的一个形状。下面这个小丝毛啊，随便你看撕一点，这个小胳膊小腿给它撕出来啊，对吧？胳膊腿给它撕出来，胳膊腿俱在啊，给它撕出来了。你看这个鸟的一个基本形态就出来了。笔尖稍微蘸一点水分啊，稍微蘸点水分，稍微蘸一点点的水分，你看给它吸干。这个时候请看好了，我们这个鸟的这个尾巴是咋画的？从外这样推上去，你看，笔尖你看点住，慢慢的擦，啊，又开始配音了啊！你看往上，往上，往上，慢慢的，好，往上，看见了吗？往上推，我开始配音了。你看啊，点住往下扫，扫啊，你看，擦，下来扫，好。这个尾巴就出来了啊，一个小尾巴。那么这个你看一只黄鹂鸟就出现啦，点住啊，从里边往外扫一扫。如果你觉得颜色不够深，那没关系，偷个懒，我们不想染色，没事。
啊，偷个懒不想染色，我教你怎么办，好不好？你看，咱把笔放在这儿，你看呈这种刷子啊，平板刷的状态，看到了吗？然后放在下面，你看，哎，1、2、3。好了，你可以偷懒啊，对不对？是不是这个黄鹂鸟的一个基本造型就出现了？画完之后，一个非常简单的啊，直接染色，染黄色啊，藤黄，染色染起来啊。好，可以把鸟先截个图，姐妹们啊，鸟可以先截个图。爪子一会儿用别的颜色画，不用墨画啊，它那个爪子是偏红色的啊，不用墨画，知道吧？对，好了，截个图啊，最后打个1。好的，截图打1，姐妹们，这个鸟很简单啊，黄鹂鸟特别好画。好，接下来呢，整体的一个染色啊，你看，笔占的什么啊？笔占的是藤黄啊，藤黄。你看，放一点朱砂，少量的朱砂加进藤黄，啊，画习惯就行。少量藤黄加朱砂调到里边，你看颜色一定要厚，别薄了。你颜色调薄了啊，它就不亮堂，知道吧？朱砂慢慢的加，你颜色调薄了，它就会稀稀的不亮堂啊，姐妹们记住了吗？所以我们颜色尽量调的重一点，好不好？对，尽量调重一点。你画习惯了就好了，经常在画鸟的话就习惯啊，还好吧，多画画就好。然后你看啊，你看这个，轻轻的，你看顺着它去点住，看到没有？我的颜色很黄哦，看见没有？啊，藤黄加朱砂，我的颜色比较黄。你看这个旁边，因为我的颜色加的比较重，所以呢，我的这个啊，整一个这个质感它就不会说是那种一条一条分开了，知道吧？就不会分开了，不会一条一条那种颜色分开，就不会啦。好，再蘸一点这个朱砂，看这里，这是按的朱砂啊。对，就是如果说你的颜色稀稀的，它肯定会断层。你看我这个是什么？朱砂去渐染一下，看见没有？朱砂渐染一下。好，拿藤黄再去给它铺一遍。OK 啊，渐染一层，想有多大？那么大，那么大，啊，那么大。再来啊，再放一点我们的藤黄啊，持续性的去染那么大，知道吗？然后你看翅膀这一块，笔尖点住往下扫，要轻一点，不然的墨会晕开的啊。对吧？你看15公分差不多了。对，它的墨会晕开，所以你需要小心一点，不要湿的啊。那湿哒哒的那一下估计就完了。你要轻一点。然后你看笔蘸点啊，3绿加点藤黄调和一下，少量的3绿放点藤黄，有点发青发灰啊，发灰的一个颜色画哪里？你这个地方。你看到没有？发灰的颜，它是你看就是有点这种颜色，它的颜色是不太一样的，不太一样。好，黑眼3青啊，3绿或者3青都行。然后你看藤黄加少量的什么呀？朱砂放重一点。你看放点朱砂，这个时候请看在哪里加重啊？这些地方看到没有？加重一下颜色，理解了吗？去提亮
啊去提亮。所以监工代写的这个鸟简单的啊，监工代写，只要你把这个形儿基本上能够把准就行，对吧？你看它的一个颜色啊，深浅度是不是就出来了啊？看见了吗？颜色的深浅度，它基本就已经能够达得到的。你看这个鸟简单了啊，藤黄，放多点朱砂，藤黄放点朱砂，多放点朱砂。然后看这里啊，嘴巴这个地方，你看。点一下，嘴巴偏红啊，拿点那啥，拿点胭脂啊，在嘴尖上，你看加重一点，在嘴尖上啊，好的，放进去，放心好了啊，加重一点。这个鸟学会了吗？对，其实你们跟着我这个截图去画也可以啊，也可以。然后我们再放点白色颜料，你看放点纯白色的。所以我说我今天晚上绝对够时间去，绝对够时间画2张啊！你看，轻轻的给它扫到这边，它干完之后就会很明显啊，这个地方，对吧？加点白啊，加点白。好，加点白色。那你看。这样呢，我们这只黄鹂鸟就画的差不多。染一下眼睛啊，眼睛是它的重中之重啊，重中之重。你看这个眼睛要怎么画？请看好了。首先我会先渐染一层什么？渐染一层淡淡的这种，你看，第一层先染个藤黄，这藤黄色啊，你看，整个眼睛我先染到这个地方，你看，哎，这是藤黄。第二层上什么颜色？第二层毛笔清洗掉。第二层上是3绿啊，第二层，你看它是一个渐变色，就是什么？眼珠眼眶的周边，你看是这种3绿，眼眶的周边，然后是3青，其实你就可以发现它的眼睛呈各种各样颜色的，就深浅度都能出得来啊，都能够出得来。然后呀，我们蘸一点这种浓墨啊，墨比较浓的，比较黑、比较浓的情况下去勾。对，是的，用一个纸巾稍稍的给它吸掉一点。对，稍稍给它吸掉一点点啊，然后把它的眼睛给它加上。它这个眼睛你看好了啊，是一个黑色的啊，用黑色的墨汁去画，就稍微你看点到中间这个地方呀，你看啊。外面这一圈给它稍微留一点，你看，轻轻的点住往上，因为它会有点晕染，所以你需要小心一点。好，眼睛出来了啊，对不对？啊，没有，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地方，最重要就是什么？一个白色，它有一圈白色。这个白色是怎么加的啊？咱们拿一点纸巾，把它的眼睛稍微吸掉一点，吸完之后拿出白色颜料，一坨纯白，控制好水分，把这个高光给它加出来。你看最重要的一个小点点，点到这个地方去。点到它眼睛的上面，你看，轻轻的点住，按一下，等它微干的时候，把它用手给它抹开。等它微干的时候啊，用手给它抹开。微有点干的时候啊，用手指头给它把这个白颜料给它擦开。因为那个白颜料它不是比较厚吗？对不对？
我们用手指头给它往旁边侧的，你看啊，这里点一点白色。对，你看，接下来把这个毛笔啊按成这种，你看非常的干的吸收掉，就这么干。然后你看，笔点住它往外扫过来，扫一下啊，扫一下，比较干的啊，轻轻的给它去扫起来，干笔去扫啊，你看。用干笔去扫，记住了吗？然后等它最后再微干的时候，轻轻的给它抹一点就好了。记住了吧？用干笔扫一下，因为它会有一道那种光一样的啊，轻轻的给它扫一下。好，然后你看，你有些地方用墨给它稍微调整调整，调得圆一点，完成。好了，可以了。两个白点，还好吧？想想就是很精神的感觉。然后呢，把它的爪子画一下啊，它的小爪子是那种朱砂啊，朱砂去画，用藤黄和朱砂，或者你直接蘸点朱砂也行，直接蘸点，你看朱砂也可以。稍微给它控制好水分，就这个脚它很害怕晕开的，很害怕晕开啊。然后你看它的脚怎么画？你看啊，从外轻轻的点住，从外点住，然后笔尖立起来，慢慢的停，擦，看到没有？注意好用笔的停顿啊。好，你看这个地方点住，按一下，往上，慢慢的进来。这边呢也是，你看1、2、3，轻轻的加重，带钩啊，记住没有？轻轻的加重，擦，把这钩带出来。你看，点住往上擦，看到了吗？要轻，一定要轻啊！点住往上，把这钩给它带出来。这个脚画好了，朱砂沾一点墨汁啊，沾少量的墨汁，把这个爪尖钩，你看，轻轻的点一下。啊，点2个小爪就行。我们加的是嫩叶。好，你看，比藤黄那样，对于这个画面啊就不太好看，会很拥挤啊，会很拥挤。3绿3青，我们以实际画面构图为准，知道吧？蘸一下3青。好，蘸一下我们的花青，放点胭脂。好了，我们经常有说“书可跑马，密不透风”啊，对不对？书可跑马，密不透风。放的啊。喜欢老师的课程的啊，在链接1里边啊，我们优惠还有1分钟啊。你看这个位置，基本上你看就可以稍微的松一点，不要加太多的叶子，不要太多。上面呢也是加小叶啊，不加的很多。没鸟才好。然后你看旁边这个地方加点这个小叶子啊，你看往上翘起啊，往上翘起。你看那这一块叶子怎么画？看这，笔尖轻轻的点住，推揉一下。看到了吗？叶子的用笔啊，你一定要丝滑一点，知道吧？谢谢，一定要丝滑一点。你要是那种疲软无力的，我们经常说国画讲它有什么讲用笔的？你这个叶子老是软趴趴的，它也不行。你看，对吧？你看要稍微的活一点，这个叶子走的啊。
要往上。对吧？你看叶子稍微给它走活一点，攀高这儿，稍微给它活一点啊，哪攀高这儿了？然后你看，我们再蘸一点藤黄，救命啊！蘸一点藤黄和曙红啊，太可爱了。藤黄和曙红画一下这个下面的啊，这个嫩的这个叶子，它真可爱呢。没有曙红，我用个朱砂，我找不到曙红了啊！我用点大红或者朱砂也行，朱砂也可以啊。我画一下嫩叶子啊，嫩叶子怎么画？谢谢。笔蘸点藤黄，放点朱砂，一只脚，对，就一只脚，因为它有个地方会被遮挡住。这里可以再加一个小枝。好，你看啊，有些地方你看，笔尖顺着这个上面啊，你看轻轻的，哎，1、2、3，小小的小芽啊，轻轻的小芽给它加出来。点住。哎，我跳走呢，睡觉了吗？你看，继续的啊，朝里面加。我跳走睡觉啦，蘸一下这个啊，烈瑜伽呢，一会儿我再补一个，我忘记了，我也给我搞忘了，蘸一下朱砂，蘸点朱砂，我没看到，我会着急的啊。你看我蘸点这个，哎，1、2、3，加几个小小的啊，小嫩芽在这个上面。对吧？加几个小嫩芽在这个上面，这里不行，我再加一个小盖儿不就好了？多大点事儿？对吧？这边上面再加一个小盖就可以。你补一个，我刚也给搞忘记了，不就完了吗？对不对？加个小盖在这个上面。OK， 好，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啊，那整体的哪里还需要修整的啊？你看，我再放一点藤黄、朱砂、藤黄沾点朱砂。你看啊，我在这些地方，这里可以不添了，其实可以了。好的，这样就可以了。画面不要太拥挤啊，不要太拥挤。然后上面这一块，我们以什么？以浅色系去修饰。上面这一块啊，我们以浅色系去修饰。1、2、3、4。好，请看啊，蘸水嘛，少蘸点就行。藤黄3粒，看见了吗？藤黄3粒来一点，藤黄3粒，放一点少量的三青，放点花青就可以了。然后你看我们这个构图呀是怎么样给它过来的啊？就是斜视的一个构图，你看它的一个整体的要拉平它，那么就在这个上面这一块往上往下这样给它加进。我得看一下这个构图。好，看这里，我们来找一下这构图的一些位置啊。请看一下，从外到内，1笔长，1笔短。注意啊，你看我们在这块地方颜色叫它稍微浅一点，注意压制关系。它有口诀的啊，
一越夜越一夜也越是，很多很多的口诀需要去记。对，是的，你看我们画的时候注意什么？提按的一个速度。你看借字法，比如说我们写个借字，你看，哎，一，你看，二，三，四，你要会写，就是写个借字，知道吧？一个是借字啊，还有燕，还有双飞燕啊，双飞燕啊，继续，它有很多种式的，它不是乱画的啊，有借字法、锦字法，对，是的，双飞燕啊，比较多的组合啊，很有意思，比较多的组合。你看，注意什么？主页，你看，哎，对吧？主页的一个组合啊，你看，给它，对吧？给它扫出来。穿插关系得做好啊，穿插关系得做好，而且不要平，你不要给它搞平了，平了就很麻烦啊。它不能给它搞平了。锦字法，对，就所谓锦字不是垂直的，有点斜，这样斜式的。喜欢，没事，你经常练就可以。笔扫起来就行了，笔扫起来就好啊。然后你看，我们画小竹枝啊。你看毛笔成这种散锋，就是成这种，对，各分界，就是常用的，对，是的。你看，笔尖点住往下，你看这个笔怎么用啊？按住它，一二三，停一下，一笔一笔啊，快速入笔，然后停，因为咱们这个织的是比较细的这种，竹的就是翠色啊，翠色。看它的颜色，你看这个比较细，你看，哎，然后你看点住，慢慢的，哎，擦，啊，快速的往下扫。快速的啊！如果你这个笔推不动的话，你可以像我这样，你看，用一个小笔快速的下滑就对了。好，这一边笔尖点住往下稳住扫住。对吧？你看这个小枝干给它分开，注意好叶子，你看，哎，穿插关系。这个枝干的下笔快点就好了，对吧？竹子的这种穿插关系，给它简单的表达一下。嘉轩啊，嘉轩。好，简单的给大家加一加啊，小叉叉，就是小时候我不知道，我小的时候啊，那什么经常来，我外婆就拿着这个小细细的小丝丝来抽我啊，就是这个。好，三绿，放点三绿，三青，因为我小时候很不听话的啊，很皮的那种。三青，放点花青，看好啊，这个地方叶子是怎么画的啊？你看，一二三，往下扫就行。点住啊，点住。轻点就好了，水分一定要多啊！你不要没水，那干画那不行。不要干画，干画是画不出来的。你不要干画，干画画不出来的啊！一定要有水。很多人就害怕啊，干画怎么样？你越是干，它越画不出来。笔弹起来就对了啊。
你笔弹起来就对了。主页它有种什么感觉啊？尖锐感，但它是比较锋利的那种嘛，它有种尖锐感。那么你就画的时候，笔尖凌厉一点，马上就好了。笔尖它凌厉一点，听懂了吗？章法给它控制一下。笔尖它凌厉一点，就是那种，没有，笔尖它稍微凌厉一点啊，就是那种对歌手的感觉对了。所以就是下比较快一点，多笔快一点。那其实你每天早上多写写书法，你就快了。心里话，早上有空你多写点书法，你画10000遍竹子管用，靠写出来的东西。但是也有技巧，你看我起笔喜欢转一下，对我起笔喜欢转一下，知道吧？对我一般起笔喜欢转一下，因为这样会比较利于我的一个起笔，听懂了吗？它比较有利于我一个用笔。好，我把叶脉勾一下啊，我把叶脉勾一下，好吧？对，跳总现在几点钟了？跳总几点了？我今天画得完吗？快夸我！对，我今天下播的就是画的很准时啊。换画册里，我们到时候再出吧。我们先把第一版出来了，然后后面我们可以慢慢补，可以吗？对，我先把第一版出来好不好？然后后面慢慢补，因为已经在出了，现在我去改来不及了。没事的，我画册不贵的。我们就因为一次性啊，你也不是画册，大家其实我觉得都本着这种尝试的态度啊，不要一次性，比如说你说7、8、10张这么多啊，是太多了。我觉得一次30几张，慢慢的补好啦。你们喜欢哪一批的，我们就把那一批多补几张，大家说对不对？这样就好了，我觉得这样挺好的。就喜欢哪一部分，我们就多补那一批。咱们呀不用一次性啊，你说给他补个完，那咱还不断的得推陈出新呢，是不是？不断的出新了，那怎么办？对，时不时的来那么一下就好了。每个月的我们都做一次，那大家喜欢，反正喜欢的我们就补那一块就好了。价格这一块大家还不相信我吗？真的是。OK。然后我上面点胎点价格，大家应该太相信我了吧？点胎啊，点一下啊，然后落一个款。对啊。